哇，这些肉，谁天天吃肉他也受不了。春王把这碗给它摘掉。谁都得吃点青菜，对吧？我们海里面呢，也有一种龙须菜，你可以看看这个龙须菜，跟珊瑚在一起生长，做个凉拌菜，来点酱油，适合自己的口味去凉拌啊，然后放点醋，关键来点老干妈。哎，这么一拌，我跟你说，哎，那就是相当的那个什么了，红哇塞，想吃下面可以来上一单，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，我再给你送上1包，来上一单尝一尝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